皇帝一生享受无数荣华富贵，为什么大多数寿命很短？纵观中国历史，我们会发现一个很奇特的现象，那就是古代皇帝们养尊处优，为何还如此短寿呢？要说清楚这个问题的原因，还得多方面进行分析。这其中有社会环境问题，当然最重要的还是皇帝本身的问题。首先来说，很多皇帝都不是正常死亡的。在封建社会，皇帝是整个社会的最高统治者，帝国的一切都是他的私人物品，所以这个位置具有极大的诱惑力，造成了很多子杀父弟杀兄，被部下所杀，被外部势力所杀等等等等。特别是南北朝时期，皇帝被杀已是司空见惯，非正常死亡的皇帝几乎跟正常死亡的皇帝数量是差不多的。尤其是南朝的刘宋家族自相残杀，更是令人触目惊心呢。这第二点原因就是近亲结婚严重影响了皇族的身体健康。在古代，皇族为了巩固自身的权力地位，总是喜欢亲上加亲，皇帝娶自己的表妹，这太正常不过了。比如清朝的前几位皇帝，他们都是近亲结婚，用今天的眼光来看，那简直就是乱伦了。皇太极的后妃一半是蒙古女子，其中就有3人是姑侄女的关系。顺治的妃后静妃就是自己的表妹，就是孝庄的娘家侄女。他的另一个皇后就是孝庄的侄孙女，也是他自己的侄女。其实这种现象在古代很普遍，比如汉惠帝刘盈，在吕后的操纵之下，就娶了姐姐的女儿，也就是自己的外甥女为皇后。更令人惊掉下巴的是，有些皇帝甚至娶了自己的堂妹甚至妹妹，这样一代代的传下去，皇族的身体状况怎么能够好得了呢？这第3点原因呢，就是大家都能想到的纵欲过度。皇帝后宫佳丽过多，自然会纵欲过度。比如晋武帝司马炎，后宫佳丽数千，乃至他都不知道晚上在哪歇息，只能凭借着洋车随意停留。再比如汉成帝刘骜，就是历史上有名的纵欲过度而死的皇帝。赵飞燕、赵合德2个姐妹花，轮流伺候皇帝。他有句名言说，我宁可终老温柔乡，也不愿孝武帝白云相。这些皇帝都痴迷于床笫之欢，导致身体透支，过早死亡。而这第4点原因呢，就是缺少运动。大多数皇帝因为安全问题，一生都没有走出过皇宫。同时考虑到自己的身份，皇帝也很少参加群体活动。更何况皇帝也并不轻松，他也过度劳累，平时根本没有时间去锻炼身体，参加体育活动。这皇帝可真的不好做呀。而且好皇帝自然是更不好做的，非常累。第5点呢，就是希望长寿而服用丹药，结果是拔苗助长，适得其反。晋哀帝司马丕年纪轻轻就动了长生不老的心思，结果是中毒而死，年仅25岁。明朝的嘉靖皇帝更是出了名的迷恋长生之术，最终因服用含有砒霜、水银等物质的丹药中毒而死。基于以上的这几点原因，皇帝不长寿也就理所当然了。在历史上，像康熙、乾隆这样的长寿皇帝是极为少见的，所以从寿命这个方面也侧面说明了皇帝的确是一个非常高危的职业。欢迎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。